38公里，大约需要47分钟。嗯，那还行哈。知道了，我就把它退出去了。它很唠叨的。那你开车不是特别认路啊？我认路，我开车可好了，真的太牛了。我觉得你开车特别专注。我倒车比开车好。那咱们倒着开，咱们一路倒着开。真的，我每次哈停那个停车位哈，有的时候那个车位特别小，我就能一把就停进去。哎呦，那很牛。旁边对，有那人想帮着你来指挥嘛，还没等着他张嘴呢，我已经停进去了。然后一般人吧会本能的对你司机产生那个对各种担心，然后觉得不靠谱，尤其到那个停车的时候，就觉得我主动帮你指个就指一下吧。因为女的都感觉拖泥带水的嘛，就那个车，我开车比较硬朗风格。对，有一次我记得哈，我那个从辅路进主路。然后我就在外头，那在后面哈，跟着蹭蹭蹭蹭的，我突然逮到一个机会，唰我就进去了。嗯，进去了我就感觉到最后面那个车那个一直在追我，我都不敢看，我怕跟他交流上他骂我，所以我就赶紧往前开。可是车特别挤嘛，他就你能感觉到，他就我用眼睛的余光能看到他那个车挤挤挤挤挤，终于挤到我跟前，然后他摇下那个窗户，冲着我。好，一看是个北京大哥那种吧。对，他还真的夸了是吗？对，特别利索。他是真的夸了，他不是那种气得不得了。我觉得你特利索，太逗了。你这么瘦是饿的吗？还真不是，我大学毕业之前还都挺胖乎乎的。我可真是饿的啊。真的，因为什么呢？我就发现我是属于那种哈，就是瘦最后才瘦到这个头，而我恰恰要的就是这个头正不会瘦。对，我又恰恰要的就是这个头要瘦。你就是都特别可怜了已经哈，你自己那个脸还没瘦下来。我小时候也是这样，我好挣扎。那时候你知道我真是，我那时候觉得我对我这个职业，就是在这一点上我看哈，我确实是挺敬业的。我可以一天就一个桃，我的天哪，一杯咖啡，我真的这样都度过好几年。然后要不然就是什么，早晨我都不知道吃的什么，就是一天反正主食也没有，然后还去游泳，一游1000米，热瑜伽，我会做两堂，就是3个小时啊。这都什么时候的事儿？是哪个阶段？我刚回归一个正常的一个生活。你因为你一看到那个样，你觉得演员还是要保持一个很好的形态哈。蔡明姐那个经典名言嘛，就你要吃这碗饭，就不要吃那碗饭。所以了，人有的人说，为什么人说老天爷赏饭吃哈？有的人天生的那种条件特别好，我们条件不是特别好，所以我觉得你就得变得特辛苦。后来一瘦变成知识分子，真肉，以为是从小看书的，原来是饿出来的。对，但是我骨头架子大，我咱们俩骨头架子不是一样，所以说主要你的脸小。你看还在，我跟你说自己对自己和别人看自己是完全两个人。你都很纠结，觉得自己脸大吧？对，是不是？但我就觉得你的脸是超小的一个人。你看，其实人真的哈，人对自己永远是有深深的误解。哎，真的是看不清自己的。真的是，我告诉你，那是这儿，到了。